90后裸辞回村，打算用5万块钱改造这座40年的青砖房。很多人都好奇5万块钱怎么够？啥都请人，那肯定是不够的，所以大多数都是自己来做。小院改造第21集。最近遇到一件很棘手的事，原本打算厨房窗户找个木匠做，问了这么多木匠，都是太忙了没时间做，这可咋办？给你自己点信心，你行的。好，自己了。楷树找工具画图干活，大姑娘上花轿，小铅笔都费劲的我挑战自己做窗户，希望不要翻车。这蔚蓝的天空，如此辽远的风景，此刻的美丽让我有一种久违沉醉。太阳你照耀我，和风你吹醒我，如此简单，在这里感受你的温暖。照耀我的天真，这永远闪光的梦想，穿过每一个清晨，每一个不眠夜，愿所有的创伤能让我变得更勇敢，就像你温暖世界无尽的光芒。这蔚蓝的天空，如此辽远的风景，此刻的美丽让我有一种久违沉醉。太阳你照耀我，和风你吹醒我，如此的简单，在这里感受你的温暖。照耀我的天真，这永远闪光的梦想，穿过每一个清晨，每一个不眠夜，愿所有的悲伤都化成喜悦的力量，就像你爱着世界无尽的光芒。
这蔚蓝的天空，如此辽远的风景，此刻的美丽让我有一种久违沉醉。太阳你照耀我，和风你吹醒我，如此简单，在这里感受你的温暖。照耀我的天真，这永远闪光的梦想，穿过每一个清晨，每一个不眠夜，愿所有的创伤更让我变得更勇敢，就像你温暖世界无尽的光芒。